人千万不能懒，人一旦染上懒习啊，这生就废了。一个人越是不容易，越是不能懒，懒生穷，穷生累，累生病。所有生活过得很难的人呀，不过是一懒二拖三不读书。一个人哪怕再没有才华，勤快一点，日子也不会过得太差。那些每天过得浑浑噩噩的人啊，哪个不是懒得眼高手低？